好，欢迎回来。那么接下来我们要为大家介绍的这盘呢，是一盘很精彩的主将之战，是由中信北京队的陈耀烨九段对阵爱慕先生队的范廷钰三段。这个范廷钰应该是一名小将，但是成绩非常的出色啊，长期也长得非常的快。在上一轮围甲比赛当中战胜了崔泽汉。对，前几轮对。这个围甲呢，到现在已经第四轮了。我想稍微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排名的情况。排名第一呢是贵州百灵队，它是前面三战全胜。然后第二名呢是辽宁绝华岛，然后中信北京呢跟重庆冷酸林是并列第三。然后后面呢可能今年这个上海队啊发挥不是很好，就是才处于这个降级圈之内呢。不过现在呢为时尚早，是说开局不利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先来看棋吧。这盘棋是由陈耀烨执黑先行。挂了这个角。同行，就都是这个新小目，是不是两边同行了之后，挂这个角好像是不是有什么讲究啊？这个倒不好说，也有手脚的，也有直接挂脚的，当然也有什么走中国流的。对，这布局刚刚寥寥几步，好像无所谓，就根据自己的心情啊，是，包括根据你的对手，你认为应该怎么去用什么方式方法比较好？白棋三尖低加，在这儿。对，这个三尖低加还是一个非常流行的下法。是的，下的很多，然后什么黑棋飞压了之后，从这边挂进去之类的下法。对，首先这个飞压是也是最流行的下法。就三尖低加之后下的最多的，一般都飞压一个。其实三尖低加除了飞压以外，可能比较常见也就反夹。可能现在如果说反夹，是不是黑棋觉得不是很合适？反夹还会尖顶吗？还是尖出来？他尖出来也可以吧？尖这个。假如说黑棋，比如说在这一带拆啊，那么白棋尖顶，对，大致上这样。那么这样的话，这个角现在基本上要守角，如果不守，是不是被人家挂起来觉得不舒服？对，守角或者是占大场，就看。或者站着走中国流之类的这种棋形，当然这个也可以把它抬高，这就看你的棋风了，是吧？包括这个也可以走成高的，对，也有喜欢都走成低的，这个比较实在，就是另外一盘棋也是可以的。对，不过作为酷爱实地的陈耀烨来说，是不是觉得，这个被人尖顶住了，先把实地拿住了，不舒服？对，有一点这个意思，毕竟是先有可能这颗子要死进去了，总是不太满意吧。黑棋实战呢选择了飞压这个，白棋爬长跳出。对，这个在这一代的定式实际上很多，这个爬这个好像也是很流行的，爬三个然后再跳。它的本意呢是防止就是这个拖进脚，对，但是好像这样走也有拖进脚，也有进脚的下法。这样这个这底下变化比较复杂，比较复杂，确实啊。那么他这个跳这个一的话，黑棋拖这个脚，实际上白棋就比较难下。实战就是这么走。那么如果要接着下呢，我们经常看见有这样下的，贴起来，然后黑棋就挡这个是吧？跳，那么冲一下。冲呢就要断，冲呢就要断，他想坚守。冲断比较损，这个下法就是，虽然脚上现在已经不用再下了，因为白棋搬不进来，有个断打哈，但是这本身就对外面这块的来说很损，这个下法损的比较大，所以说很多情况下呢，还是单立的忍一下比较多。对，这样之后呢，虽然白棋头跳起来，但是这个底下还是很单薄，以后如果黑棋能抢到这个笔的话，对白棋这块棋还是有威胁的。对。这个是普通的下法。那么黑棋得实力，白棋得外势。现在这盘棋呢，白棋非常有想法，他走到这儿他不走了，他又跑来脱先，跑来上面这儿来挂角，挂那个。二尖高加，白棋反加一个在这儿。对，
这个跟甄子没什么关系吧？有关系吗？好像没什么太大关系，好像没什么太大关系。就看着他的招法有点像有引针的意味。对，他主要是觉得马上定型了。嗯。一个有可能像刚才黑棋走抢先走，还有就是即使定型了，黑棋落后时候呢，他是不是失去一些变化，这就不得而知了哈。嗯。所以他先抢占一些别的地方，大的地方，这是寻求变化。黑棋靠一个，嗯。白棋垫三三。嗯。这样，这样就简单的一个定式。对，很简单。嗯、这个接下来黑棋需要在这一带补棋吗？补一手好像心情差一点，马上去补一手、啊。是。这个感觉很重复，这个吃住这个是的，是的、嗯。所以说，多数情况下好像不补的其实还蛮多的。不补多一点哈、啊，对。因为这个大场嘛，这个比较多，嗯、开局阶段，所以说还可以暂时告一段落的作为黑棋、嗯。那如果说不补呢，很明显就是留有白棋这个长处了。对，一长处就只有逃跑了。是。但黑棋也就把这个局部看清了，嗯，而转身到别的地方寻求别的更大的利益。嗯，然后黑棋冲这个，嗯，白棋挡，断，是，他都下得很直接，就是这样，很简单，就是把这两个子吃掉了啊，也没什么不好意思，我断就断你一下吧。嗯嗯，当然这个也是很，确实是非常直接。对，是够直接的。那就是有没有可能这么下呢？嗯，这个从这儿压压这个，走再断，你接，嗯，接上，他来。顶这个这么顶，顶这个他，嗯，应该不会拐出去吧？啊，大概就吃掉吧，吃掉是不是不太可能？应该只能这样，应该只能这样。这样黑棋就得外势。嗯嗯，这个也是一种下法吧，因为下手力相当大，巨大啊！立个打完了立先手，对啊、先手。先手搜瓜，让你后手做眼，这个太舒服了。要不你就得拐，好像你拐二路也有点痛苦。所以我刚才很想拐出去。哦，很想拐出去。对，拐出去有点冲动。有点冲动。是。所以说，简单好像这样也是一种下法。嗯。还有，作为黑棋来说，它是不是就这样爬出来？爬，这个行不行？不知道。再爬，再查。嗯。再长，它已经可以吃掉了。这样对，是可以吃掉，不过这样但吃了不见了便宜，不见了便宜、嗯。这样被他拐得太多，这个爬得太多了一点。嗯，如果能再爬到一下就好一点，但再爬可能就白棋就活脚了。对，所以说、嗯、这样吃掉四格子看似很大，但是不见得就便宜。嗯、是的，哎，所以最好还是碰到外边比较好。嗯，嗯靠住，嗯，靠住。对，这是黑棋可以考虑的一种下法、嗯、直接这个段有点太对太简单化了，我怎么觉得就这样就行了这个地方让人家拔了一朵花，毕竟是嗯，但、嗯、也不说完全不行，嗯，总感觉好像有点简单哈。对，现在龙白棋他就不过这边走一手本来也挺大哈，嗯，差一手，但他没有走，他没走那个，他长出来了到这边来挂，哦，先挂这个，嗯，等你夹击的时候然后再来藏出来，他觉得挂着一下好一点，比他以后如果说这个地方轮到黑棋下的话、啊、一手人家肯定不是手这儿就手这儿、啊、你挂着一下呢，人家一手不管下在哪里，你这个子毕竟是马上是可以动出来的，嗯，确实是，嗯，打到这儿还是一个好位置、嗯、那黑棋这儿还是得下压住，然后他搬过黑棋虎、嗯、点一下接上，这个点着一下之后，这两个子的价值是不是变得要小一点？嗯，两个子的价值确实要小一点。对，就是他以后如果说再断打的话，因为这个地方白棋明显留有一个断打、嗯，然后搞不好就退回去了。哎、对，或者是就不理了。啊、就是可以脱先了。但因为他这里走着一下了嘛。对，这就是他的点上最、嗯、是最大意义。否则的话，再一打没点到这个。你肯定得跑啊！这两个子肯定不肯丢。你一跑了，他打下去了，嗯，那上面就受伤了。是，这个时机还是非常好。哎，这个手法很好，我觉得值得大家学习哈、嗯。这个地方虽然留有一个断打下去、嗯，但我先刺一下，让它的价值变小。对，这样以后呢，我就可以考虑弃掉了。啊，然后接着又从这个地方压，
就是说我们处理这个局部的棋呢，就是说对方比较厚的时候，你就要去给他凑热闹，是让他都挨在一起，最好厚上加厚，再厚一点也没关系。这样我就反而借他的力，来达到整形的目的。那反过来呢，对方也是这样，不能去给他借力，比方说搬，他随手一他顺手一退，这马上有断头，你还得接。那么他再折一多，他就可以反夹住你这个脚上这颗子。所以说，冷静的这个退一手单长，对，比较常见的一种手段。没错，这里不要让白棋借用。白棋这个时候又只能选择飞或者是跳啊，飞是更凶一点的。又偷，这边跟那边下的差不多，看起来有点相似。是偷进来就是白棋就想就地取活。是的，如果能就地取活，当然是白棋还是很舒服的。这个算法真有意思啊，下的很有意思。偷了之后呢，黑棋也脱先了，就跟这儿下的一样。对，这边也是。我也脱先了。你大家都脱先。然后他抢占了，打住了吧？打这个。对，这个呢是比较急的一步棋，因为这边非常厚了，那当然是要攻击这个。是。啊，这边呢，就是说不知道怎么处理了。你要是刚才接上呢，这个也不行，人家白棋就活干干净净。是。你卖味道，你走这还就冲断你也不行。对。啊，所以说先放置，就是脱先，就是他有难言之隐。先搁着，先不下。对，这个打入呢，就是说黑棋这边走后了之后，哎，我要攻击你这个子了。本身就是，他挂完了之后，三尖低加飞压完了，即使白棋多爬一个长，他也是要从这里打入的。最终要打他。是，那现在黑棋这里铁后了，自然是要打进去。就说我们接着一下，特别是很少情况也这么挂，那么极有可能遭到他的夹击啊，就算了。如果说你要取点地呢，我就让你点个角算了。这样只是一个普通的下法，而现在这个呢是攻击白棋，所以他要逼进去。那作为白棋来说，也不能傻跑，一个人跑呢，再被他拆二挂，那黑棋有跟，这个白棋就觉得不太满意，逼住。无论如何要先把黑棋这个地方拆二的地方走掉。如果说自己一个人往外跑呢，那么黑棋就会先挂一个。对，黑棋就有对有根据地了，那就不一样了。这个以后再想办法慢慢攻击他。对，现在白棋也挺亡命的，我先不仅不让你有根据同时我还守了一个角。对，反正这个地方我是危险一点，我承认，但是你又能把我怎么着呢？对不对？对，他就是这个目的，反正我当反打入你，就把你空破掉就行。他守的还很坚实，他没有像这样大飞。大飞呢脚上会空虚一点。对，但是呢对这个子接应会好一点，但是就黑棋比如说小尖你一样渡不过的，也没什么大用，所以他干脆就守坚实了，我先一步把脚守好。欣慰黑棋小尖，这个白棋飞，对，逃出去。先要求逃跑。那黑棋当然是不希望他出去。因为我这么厚，我就想把你关起来，或者是把你圈在里边。但是黑棋如果说现在想要硬封他的话，硬封肯定是只能因为这样封，当然是不容易封住，还容易冲出去。小尖可能容易封住，你要退回去我就扳你头。是，那白棋要怎么办呢？如果他小尖的话，白棋可能要想办法腾挪啊，这种靠啊，或者想办法，不能这么直接的，肯定是很危险了。再被人家搬了连扳的话，这块棋真的生死有危险。所以白棋这个时候要轻处理，要想办法去。黑棋有没有尖？黑棋还没尖，他先搬了这个。搬到这儿啊，就是说你要冲，他是什么挡住，他就接住，接上，他就接住，然后再通过这个攻击你，这个就有可能拿到引针的目的，跑出来，就他有可能来这种他就跑针子。这样已经引着了，如果长已经可以跑出来。是，对，但你搬这儿白棋会不会就转头到那边去？有可能可能会脱先了。白棋果然脱先，白棋横着碰在这儿，
居然往这么厚的地方碰，觉得挺不可想象的。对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实际上他的意思就是说，防这个冲断，这是最主要的。因为你走别的地方，比方这儿攻他，他肯定是先把这些地方走了。你最终这个只要救回来，否则他一冲断就做活了。那直接这么救回来呢，好像又太单调了。对，啊、而且这个也没补活呀，这块棋就这样。他就想，挨着你近一点。腾挪的时候要挨着人家走，好。对，想抢先手，你要不走先手，你要不理我了，我接着下去挨着你的时候力量就强大一些。哎，这棋还很奇怪了，你下你的，这然后再来，然后再接。哎呀，这个棋本来我们刚才让他接一个，结果现在搞得人家蔡超走了一个，他跑去接了一个。这棋黑棋也是这调子也挺有点怪怪的、看起来。那么白棋搬这个，他一看还是得先摁住他的头。刚才这个地方如果说白棋拼命往脚上走，是不是意义很大呢？我觉得现在白棋只能进脚，再不进脚的话他得做活啊。对，那肯定得进脚，但是我总觉得他就刚才碰我就心里就直含糊，怎么往这么坚实的地方就靠上去了。那确实走别的呢也不太好走，就这个地方走不好，有点长，打吃这个，现在不怕他跑。对，如果说跑呢，接上，这跑不出去，这个跑不掉。对，他一打，虽然是打不死他，但是已经全部吃掉了，不是一口气打不死，虽然一口气打不死，但是底下就已经全死了。对，然后这再打两下、这一拐就把它底下两个死了。对，打两下一拐，这俩死了，这块也全死了。所以根本就不能跑。但是他瞄着这个，然后他先补过，先把这个拉回来，然后先搬这个。搬这个人也是为了抢先手，提掉防断，白棋必须要走，提到这儿。黑棋就暂时可以抢得先手，然后赶快补这儿了，哇，吃掉，吃掉。因为这边呢，黑棋还是就比起刚才这两个飞的话，白棋已经把自己处理好了。对，那么黑棋这边肯定要把这边的没下到的东西这边要找回来。对，这个相当大，吃掉以后是。那么白棋把这个长出来，接上，拉回来，这不干涉他，这个接无忧解，接住。黑棋还是要求保持外围的完整，他要把它全部封在里面。对，现在压住，白棋已经出不了去了。对，一个呢就是说暂时就保持联络，二个这还可以去欺负他。啊，这个底下以后可以对欺负他一下，以后将来自己就活，至少这种挡先手先从这儿接，对，然后这边挡也先手，黑棋自身就活了。你要不走，被他跳出去以后，那自身不是不活了，自己要去做活。对，所以说联络是必须的，当然白棋也获得了先手，他是肯定最终还在这边要走棋了，又可以回来长了一个，保留变化是这将来有利的这种手段。这脚上味道还是很多的，什么冲立完了，什么冲断之类的都可以。马上就尖了，小尖欺负他一下。行，这做眼的眼型，我们看看他在哪。他先脚上先爬一下，先爬，这个可怕可不怕。然后要这样做活。对，这只能这样做活吗？好像千万不要去挡住他，挡住的话已经死掉了。对，他局部死了，但现在是杀不掉了。这一般一就简单就死掉了。就外面断点现在黑棋还比较多，但是局部你留个隐患，比如说人家外面补一个，你就得赶紧补棋去了，变成哈。所以这里呢，白棋一路到虎做活了。活得干干净净，这样活得很干净。黑棋继续要追击他这一块，直接就来扁眼，这挺狠的。
看你这块棋怎么跑，主要是白棋这一块现在变得有点单薄了。对，因为刚才呢这两个子没提掉之前，他如果点这个，他贴起来可以扳实先手，但现在走不动了，这个地方已经，人家这全活了，两只眼瞪得很圆呢。对，所以这样一来，如果这块白棋收空的话，这块棋也要受点影响。是的，啊，目数上呢，白棋倒强的挺猛的，这儿对两个角，这个把黑棋破掉，嗯，黑棋就只剩一只角了，这还有半只，目数不是很大，这十多目，二十来目。全盘就二十多目棋，看似白棋空还不少，但是由于白棋薄，所以说这个棋还是，不见得就怎么样。对。白棋的这个轻处理啊，靠两下，靠着压。这个子就不要了，长。不要什么子都要，要了以后自己没有眼会被攻得很惨。嗯。这样的话跑得比较快。冲。挡住。再压。接上，它很坚实，它接在这儿，它不是长的，长的被人一断，你还不知道走哪。长它就断到这儿。啊，断在里面。啊，再一立。然后再一立，哎，连回去了，这回。你要车里嘛，刚才这种手段又啊。然后这一顶又出来了。要靠这个。我这个时候肯定要愤怒管住。对。他会不会、会不会不走这个？算了，逼人太有可能，逼人太顺了也不行，干脆连回去算了。对，这个顶在这儿，人家100%快出，这底下活得太透了。这样呢，你再反扳住他，让他不太好冲出来。是的。这样的话，白棋走到外面去了，还是挺好的。现在黑棋接得很严实，这样一来呢，脚上什么棋都没有了，你这个立了拐也没用，接上断打，从一路打的死的，然后他接严实了之后，你外面这种扳他想断就断你了。对，那白棋肯定是要想办法看能不能连上，但现在没有借用反而很难连上，自己跳一个，这也没连好，这一带怎么点的地方很多，连的不太好。那现在是不是马上要走这儿还很难说，因为我们不要下围棋不要老拘泥于这个很小的局部，有宽广的地方你不去下，你非要去拘，除非你看准了，你觉得一下子能把人家摁死，那就使劲下狠手。对，就看看这个，是要不要先在上面去走走感觉，这个脚算还是很大的。太巨大了，这边如果再让白棋下一个的话，这条边就不太好进去了，黑棋。顶，然后长，扳住。加一个接住飞出来，那这样一来好像刚才我们看的这一条边都是白茫茫的，现在也被打得破得七七八八的，也没剩几目棋了都。而且这个黑棋先出手了以后，这个也很大，好像还得逼住。对，逼住，不然的话被人家拆过去。对，黑棋先渡过它。渡过。那么这个脚一掏以后，白棋自身都不是显得那么安静的。如果你不挡这个呢，那被人家一爬，你的眼位什么目数更小了。对，而且黑棋的脚上多半只眼。对，黑棋要长眼，这个太大。飞起来。飞起来。这样看起来白棋目数也不是特别多嘛，哈。当然了，黑棋把它掏掉就不是很多，这也是因为黑棋的后手的威力。对。白棋急打这个，先把目数收住，因为没别的地方可以抢什么空。对，这个毕竟他觉得这两个字吃了，刚才对一吃就只有退，一退的话已经被黑棋便宜了。打一手抢关子，是不是要继续攻击他一下呢？还是没有，直接穿出来了，从这个地方。我们刚才就说他连的不是很安全。对。没连好，你走他就搬出去。反正是你吃不了他。先冲一招。冲一个，黑棋并在这儿，这挺狠的。这手狠。对。他就诱你去走这儿，走这儿的话，啊一断，一打吃，然后也断打。塞不行就退一手。推一个安全一点，对，要不然这个刘杰还是挺头痛的。这样这个联络上了黑棋就失去意义，掏掉这种两三目棋不是他的本意，是的，他是要把他的
分段，或者是把它眼位去掉，这手棋就最狠的。并，当然，连也连不上，接上。那么黑棋现在不敢立下去，不立下就死了，被尖，被一尖小尖，哎，嗯，所以他逃跑。但这样白棋的眼位就被黑棋破掉了。嗯，虽然整体是连上了，但是你整体的眼位都不足，你这即使能团找一下，也是只有一只眼，而且你团跟他这个交换本身对那边也有影响，不能随便走。关键是现在还该黑棋下，嗯，黑棋又来了，就跟刚才一样，点点眼，啊，不依不饶的，这个只好听话。对。这点得很难受，不听话了，也不说是必须听话啊。这个扳子接上，然后再接上或者虎住。他是不是要长出去啊？啊？怎么长出去？黑棋单长这个。啊，走在单长，那再接上。再接，这样会好一点是吧？然后跳一个，还是要跑。嗯。这种可能性也是有的。如果说冲过来呢，就觉得让白棋好像走到外面去。对，白棋走外边。但是黑棋也可以刺两下，就是也可以，对，刺到两下。你还在拐拐，在上面刺一下。对，刺两下也挺舒服的。嗯，反正总体来说，反正就是白棋没有活，这块棋。所以说还是认。嗯。他就粘回去了。哎，这个地方挺忍辱负重的。嗯。黑棋病。嗯，就破掉半只眼，嗯，同时也让你吃这个纸比较痛苦一点。然后白棋跳这个，嗯，黑棋接上，下棋都是下到外边，而不是去冲刺这个纸。虽然这个纸呢，但吃掉是眼心也还马马虎虎，但是呢，你还不知道怎么办，只有走这儿，还得走。那还没活呢，后手在这儿就，哇，太痛苦了。咱就吃了三步棋，嗯啊。这个目数非常小，这个让黑棋这个弃子以后呢，他这一带就有空了。嗯，所以说白棋不能为了活棋而活棋。嗯，那为了赢棋活棋是可以，为了输棋活棋，那棋输了，那我活他干什么呢？我还不干脆死了得了，死了跟输了是一样的意义。对，所以说还要最大限度的破坏对方。嗯，然后走到外边了，那不让黑棋穿越，你看往外边逃跑。看你能把我怎么着，当然黑棋也不会放过他，会追得很紧，通过攻击他呢，还是想在这儿围控。我看这个地方联络，应该是连不是他这个打先手，对，就算他这个打是先手，那你肯定没问题了。哦，黑棋靠了他一下，靠在这儿。我发现这个靠是他们经常高手常用的手法。刚才我们这个那盘棋就给大家介绍了好几个靠，真的，这个三路，然后二路一飞，人家就很靠他一个。还有就四路一个，三路一个小飞，人四路也很靠他一个。这样容易把它破坏掉。嗯，紧凑，你要直接打入了，极有可能遭到人家反击，逃不出去。嗯，又有可能做不活，或者叫做做活了不便宜。他靠到这儿了，就是想破坏他。同时呢，也是阻击这个白棋。对，隐隐约约对他还有攻击的意思。啊，毕竟这块白棋只有半只眼。是，如果一旦还没活干净。对啊，一旦被黑棋再借用一下，那整个就危险了。是啊。你看，现在白棋果然是脱先了，不敢硬了。啊，没法硬了，他硬不好，他不知道怎么硬。他跑到这儿去那个。哎，这个棋啊，对，他震了一下，这个跳了一个，这搞得有点，这看起来有点怪哈、哦。哎，对，他可能是觉得，如果说走底下，那么黑棋势必要连扳。对，如果说连扳了之后呢，他断打完了之后，好像没有什么好的方法，已经有点抵挡不住了。对，因为跟刚才情况不一样，他再这么贴的话，人家一顶已经回去了。嗯，你这也挣不掉他、这两个字。这个没法收拾了，这个你长的话我打吃吧，你棋进吃了、你挡住我底下要度过了。嗯，所以被人家连扳他有点难受，那第一时半我还不知道怎么走。嗯，要不就只能把它吃掉，就这样吃了。但黑棋也达到目的了。对，那黑棋
也可以先手把这个吃了也行。嗯，所以说他不走，他先在那儿走。但这个感觉是有一点点危险的感觉，是吧？就往那儿走，即使让你再加一个，你说就能把这块黑棋吃了，这个不太现实吧？对，不太现实，不太现实。黑棋可能根本不用理他。啊，这底下显然是可以活的。黑棋占据天元。嗯。啊，这个一方面呢继续攻他，同时一方面有坚固的补自己的断点，把这个对毛病补住，这很好。哎呦！白棋的风快，这叫这个跳的也太大了，有点啊。所以我们跳大的时候呢，要注意有没有可能被靠断啊。对，所以小跳、小尖这都是比较牢靠的。嗯，当然了，还有问题是慢，这倒是快，那就要注意是不是跑得太快了。对，嗯，就这种地方，我就很担心黑棋会从这儿这一类的靠断它。嗯，暂时可能他觉得不害怕。黑棋实战是先搬了这个，嗯，啊，白棋很奋勇的就断上去了。没想到，白棋还可以又上来了。这个地方居然敢，就下这么狠的招。一般以为就、因为你上面还有块孤棋嘛，对，再加上是个大跳，我们刚才还担心他靠断他，结果他这儿居然这么强硬的就把人家给断开。那显然是要遭到这个黑棋的反击了。嗯，是的。啊，你要是忍一下呢？忍一下，他可能。他是不是也要来这个？他是不是也要来这个靠断呀？估计也是啊，也麻烦。他这有的子以后靠断就很厉害。是，我总觉得他这个大跳的心里觉得挺，就是挺毛。如果说靠的时候他敢搬这个，那我一搬断不是、不是怎么连呢、如果说只能这样接，那你为什么要跳那么大呢？就是啊，嗯，等于说人家攻到这儿，人家往这莫名其妙是吧？人家有搬啊、冲水都可以考虑。是很不太明白、这个地方看起来白棋节奏有点被打乱了。嗯，对，所以说他这个没等黑棋出招，他先憋不住了，他先断他。但是这个时候说白了是有点凑热了，黑棋靠上去，白棋更不敢乱说乱动了。对，现在动不了了。这个时候还只有使出刚才说的没办法了，没办法了招，只能这样坚持，还得坚持。嗯，黑棋搬这个。嗯。这搬的时候上面已经得。这白棋玩命了、你看。怎么弄啊？他先吃底下实惠的。上面这块棋先搁着，嗯。大的都不要。先搁那，看你能不能把我吃了。这可能有点输急了的感觉、有点狠。这个真的有点。不，这个上面就已经好了吗？如果我顶打怎么办？顶打嘛，还就算了，就踢了。踢掉，然后就拐下去。拐下去还就算了，开盘是。哦。还得分开做活。现在呢，黑棋还不肯啊，因为他有可能立下去延气，利用这种地方。哦，他上面还要更狠的。对，走后以后对他有想法，至少你要这么去想，成不成功不知道，得需要计算。对。啊。那他打的时候。翻吃。对，他先。走一步，下一步再一缠，可能又要出问题了，真出问题了、对不对？立下去，他逃跑了，那么就要看你白棋表态了，你补不补？不敢补。白棋贴一个，再不逃，逃不逃？逃有没有危险都还不好说、何况不逃？对。等会儿将来黑棋形成大包围，比方说尖冲啊、他现在就是下来尖，就下来尖冲啊，反正是把截断，就是这种概念、感觉，或者是这种碰啊，哪儿碰都有道理。对不对啊？我上面死光都无所谓，这是条大龙。现在白棋整块棋只有这半只眼，这是一只后手眼。对，这中间都没眼，人冲的都是没眼的地方、那么你要在上面做出一只先手眼来才能活，这个难度挺大的。哎，不仅这儿有难度，我刚才说这儿逃跑以后了，他这个还不还不是上面还不知道啊，逃跑还接上，哎，可能问题不是很大。哦，还有个接。可以接上，对对对，就那么黑棋很厚、这个走这些啊都是先手，对啊。然后我们看这个他搬，白棋搬这个黑棋长，对，是不是要靠出去之类的？没有，然后打吃，哦，他这个是先不动不断、补上，然后要逃跑，对，我要尝、这个就得踢了吧，不踢他尝出来先，先尝打吃，我先尝出来，嗯，看你怎么办。哎呦，这个白棋够狠的，先把这个抓掉。
跟他交换了一下。黑棋选择一个比较稳妥的下法。对，这黑棋已经很稳健，就是说我把这儿吃住，他觉得目数也不坏。还没有去下痛下杀手，比方说这个地方啊分段。对，好像没这么下，那么他这个背长还有点看不清楚。实际上好像白棋 也没什么事儿，是吧？好像是挺危险，但黑棋。这个是比较符合程耀月的风格。看清楚，这下棋还不一定那么狠。对，他只要觉得空够了，差不多了就行了。就是，他这地方以后一飞，可以把这里的目数全部撑住。你这尖不进来，我一挤把你挤断了。对。这样整个目数怎么样呢？白棋好歹是拼死拼活的把上面给撑住了，这已经是下得非常撑了。就是说，首先呢，这颗子是不能死的，这个要不死目数太大。不死的话，这个棋好像也都不见得很理想。就是不死的情况下，他把这个子拽回来，然后这块棋大龙做活。这个上面黑棋呢，就外面收一收，把这个官子收一收的话，即使那样，黑棋也不见得就差了，是吧？对，你看这儿四目棋，那个地方算他六目棋，撑死了，他不一定有了，生死都不明，最多十来目棋。这个一两目棋，这是八九十十二十七是吧？二十五六目棋。全盘就三十来目棋。还不到40，那肯定不到40，就30来目棋。那黑棋这块就已经这多少吗？2、4、6、8、10、12目，差不多是吧？这中间怎么也得有点20、20、30、40。它40多目肯定有的。对，但是算如果把这个撑住的话，就已经很够了，可以了，这样就行了。所以说这个黑棋就没有必要去硬杀它，硬杀它还是风险比较大。就是，看它怎么折腾吧。好，飞出去。飞。然后黑棋压。对。它下得很坚实，我就一点一点的把自己的棋走后，然后回头再慢慢的搜刮你。这接下来这断是不是很严厉了？马上就补了。否则这一断还有点麻烦。这断把这个子切下来，这个目数立刻十几目就起来了。是是。飞，先搜刮他这块。这块白棋，断。断又不理了，这也很出乎我的意料。确实有点奇怪哈，这断为什么不硬呢？即使就这样打吃有什么关系呢？黑棋就顶一个吗？那也就这样吧，难道还能不顶吗？顶了不要掰一下。这个地方你他是不是要滚打之类的？不是，掰一下黑白棋掰这个是吧？对对对，然后你接他再接一个。他是不是会打一个？我觉得黑棋打底下。打底下的时候他就提掉，然后再顶这个是吧？对，就逼迫白棋在这儿。对，逼迫你得硬一个，这样活得小一点。你可能活这儿可能也可以，要不然就活着活到这儿以后就留有一个打劫渡过。对，有个打劫渡过。对，不过这样正常总是要把棋。对，他很奇怪，他下的就断的时候他居然脱先了，在这儿黑棋断这个的时候他脱先了，跑去顶了一手这个地方。顶在那儿，顶在这儿干什么呢？他就想立下来吃，是吧？就不想被拍一下，可能是这个意思。有可能。想立到这儿来吃，他这样活得大。他本来不也能立吗？这样单立的话，可能不黑棋就跑不出来是吧？对呀、跑不出来。他是不是搬一个之类的，搬这个单他拐，然后再怎么着？那没什么招啊，就是也没什么，也不太明白他为什么要顶这个。想难道他顶完了他要加吗？也没有什么，想先收拾一下黑棋，看不太懂，看来是、这个不太明白，没有太明白。他现在突然往这儿顶一个，有点让人费解。
对，至少是非常配血。那么，娘娘不理。那不然吃掉了这个。就是。你根本就走不着那一下。在忙什么了吗？把尸体掉。啊。然后拐。拐这个出来了。那黑棋底下不是度过了吗？也不用太担心了。现在还不度过了，现在还要收拾白棋。啊，这白棋怎么走？到处都是在做活哈。好惨啊，觉得。嗯。而且它断开了之后，人家是底下是连着的，你这个断开了没多大意义。就是，你那有后门，所以你根本杀不了。现在自己赶快忙活吧，看看怎么办了。白棋长。啊。黑棋加这个。还可以走的。长。再拉回来，没有。挡住这一下，挡住，他急打，这一下先卖掉了，冲，啊、哦，还惦记着断黑棋了，真的，黑棋随便一箭连回去了，很容易，这棋还没法下了吧？已经，你这一做活，是先什么？这一跳，没跳死啊，他冲了一拐就拐回去了，没跳死，没什么用啊。对，你要是后手再被他一挤，啊，倒也不敢奸杀他，因为那个味道，上面味道不太好。啊，你吃活他，白棋先得把这个吃活，不管怎么样，这个还是夹不住是吧？夹不住，夹不住，夹不住，夹不住要怎么办？按道理应该度过啊，感觉哈，感觉这个度过相当大，巨大，他小尖了这个，耶。看不明白了，他如果度过的话，是不是怕人家？这个能成立吗？点进去，如果度这个是吧？嗯，那白棋是不是要点进去这个？点到这儿，啊，单点这儿吗？点这儿，就挡住我。啊，就挡住，就很多个皆不归，反正是。就挡住一边，他冲还有点麻烦了。冲，如果顶我就拉回来。啊，那都是接不归，全是接不归，到时候不知道接多少个才能接回去。受不了，所以说接很多个。啊，走这个，他单爬回去。他挤掉吧。啊。要不然怕挤不住。啊。挤也挤得掉，随时挤。那反正你黑棋挤也挺挤。打算团住是吧？啊，那看他还是有点担心这个。嗯。他怕接不上，他说接很多个底下要。对。还有就是他走过来吗？也防止他加持这个子，是，这底下还是比较容易活。你尖到这儿，这白棋现在要怎么办？这块棋还没连上呢，先吃了这颗子，黑棋尖了一下。怎么办？觉得白棋忙了半天，好像没做到什么东西。哦，铺这个，我说他下哪儿了？踢掉，然后再立下去。再拖。黑棋拖。对，拖了，白棋不敢搬吧？现在。你要搬了吃了是吧？啊，然后黑棋就从上面一打，又弯回去了。那接上吧，接这个好一点。黑棋肯定是回去的。接这个。飞，冲，挡住，点，把这个地方有点味道的地方都补干净。接住，尖住，这样。稳健，稳健。把自己补好了，待会别出什么问题。就是。因为这里黑棋还是有一些断点，然后这里又断开了。有点稍微有点看不清楚。按道理啊，他补好以后，白棋，对白棋是不是有一点也得这个一点了，你有点小心一点，还没活哈，白棋很吃掉了，奋勇的把这个扳死，但下次总体已经感觉到这个白棋是非常吃力了啊，对，是的，这个。目数呢也不领先，好像很多地方都有那种所谓的生死问题，还没看清楚呢。
这个黑棋就打上去了，肯定打上去，还不敢打吧。然后白棋怎么下呢？他也没接这个地方。哦，他立了一下，这个又是不是又是损招啊？他拐到脚上去，他可能目数不太够。哎呀，这样这不行啊！你拐到这还是一段，他其实团成这还有一段啊。是啊，死得更快，局部本来也不活。不太明白他这个。输急了，看一下。啊、输急了。不知道他这里有什么招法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我刚才这个招法都用上了。大师，退，这白棋就。哦，够狠的，直接就把你抓了，直接在这儿就地镇压。你看他赌你这个是不是这一弯还能活个小脚啊？你要走到这儿的话，走到这儿挡下去不行，他就直接接住挡下去啊，挡下去。挡哪儿？挡外面或者里面都行，挡里面吧。你要跟我撒气啊？哦，那就点死我算了。点一点死了，对吧？这招法太多了啊。那不行，那黑棋更狠，这直接杀气的话他就觉得不够了，正好差一棋啊，就有个劫，当然是可以撑劫。对，但这个劫撑起来太累了，要撑着得好几气，这得有三个劫以上才度过。吃，这是粘上，你接不接？没法接。而且他这个上面怎么回事啊？这里好像已经有很多问题了。这个尖一个一冲，这一挤是什么东西？不知道。这已经好像没连上了，看起来。那就说你现在拐一个就完了，是吧？单拐啊，单拐还双或者双在那，这一恰，它可以双在这儿，但有一样的，可能有个跳。哦，对，这好一点，有个跳。对。哦，那我还真是要尖你一下。好像是尖你也可以先掐，可以先挤一个，也可以先挤一个，对。啊，再走的，那还不见得行，不一定断掉，但是有点问题，有点味道，这里真是。白棋度过了，现在上他双上了，双上。那双上就吃四个子。是啊。吃四个子也输了。那这边已经损失惨重了，被人家一扑，接住，提劫了吧？提劫了，对，提劫了，提劫。哦，他提了这个啊？不是提这个，对，那还有个劫哈。这让人有点眼花缭乱了。就当你死啊？对，这什么？这看着就是死的。打劫杀。又走这儿，提劫，反正你不能走，又走一步，走，那就打这个劫，走黑棋还先走吃了，当时对，还要顶在那儿，我就当你是死的，这个真够狠的，拖这个，这个到时候要撑这个劫，没有，我们现在还没拖，白棋是。提这个劫，白棋下什么了呀？他现在还有空忙别的吗？走这儿。哦，加一个。嗯。这块棋还没活，这到处都没活干净，看起来好像。加这个现在活了。然后轮到黑棋下，黑棋再提这个吗？也没有。补这个，再把连回来。哦，他补上，然后白棋拖这个。现在整块中府这块黑，白棋的大龙似乎都已经没有眼位了。是啊，都没活。他想做眼，这。然后黑棋提劫。这本来就黑棋有眼，对吧？你接不上，接到这就被打死了，必须扛住。哪去找那么多棋？没有地方找劫，就是顶啊，顶这个，黑棋就挡住，提劫，然后挖一个，打吃，提劫，点刺一下，接上，都不给你闹事儿，打一下，打，白棋走了一什么？找了一这个劫材，
然后黑棋把这个抓掉了。嗯，这个劫现在已经赖的都赖好多气了，没法打了都。嗯，把这个吃掉是只形成这样转换。但是黑棋把这个吃了，后来就是。这也是打劫，对，他还这也打劫，嗯，只不过像这样，他可能有点扛不住了吧？对，这个不行了，这个这里已经损失惨重了。上面有后来这一劫是黑棋打赢了，又把他抓掉了。因为这个地方，黑棋还有好几个劫残，嗯，这也有劫残，对，啊，白棋反而没什么劫残哈。对，那最后呢，这盘棋就是执黑的陈耀烨是中盘战胜了范廷钰，看起来陈耀烨这盘棋发挥的还是比较稳健，是下的挺出色的哈，应该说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呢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再见。